大家好，我是电脑王阿达。今天呢，来拍一个特斯拉的小功能哈其实那个功能真的非常的小，只是我觉得有趣啊，所以把它单独的提出来讲。另外一个点是因为我最近没梗了如果大家有什么想看的比如说一些一页式网站的一些奇怪的东西啊，想知道它真假的话，欢迎留言给我，我来开箱看看。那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特斯拉，它这次改版之后，它其实多了一个叫 Boom Bus 的一个功能。那这个功能是做什么呢？它可以让你在按喇叭或者是在那个召唤的时候，它可以选择你所选择的音效。这具体是要怎么做呢？接下来我们直接进车里面看。首先，我们先进到特斯拉这个主页面，那这边点进来，那它就有一个玩具盒。那这边大家可以看到说，有音箱啊、排气啊。浪漫的这些，那这次其实除了那个音响以外，其实还有一个圣诞，就是你可以让车子在跑的时候是一个圣诞老公公的一个图案，那但就很无聊，所以我就不介绍。那我现在要为大家介绍的是这个召唤跟喇叭的声音，它这个部分就是说，你可以自己把想要的声音直接把它拿来作为你的喇叭音，或者是说你召唤的时候使用。你要把音效放在记忆卡里面或随身碟里面。那随身碟有几个方法，第一个就是说，像我们的手套箱里面有那个哨兵模式的随身碟，你可以用那个随身碟，然后把它割成2个分割区，一个区呢是拿来放这个音效或 MP3， 那另外就放哨兵模式。那这个具体因为它有点长，大家可以点右上角的连结，那边有一个教学，我觉得他已经讲得不错，那我这边就不再啰嗦。另外一个方法，我个人较懒，我就觉得说，既然它有3个孔，那我就直接把随身碟放在这里，因为它这个是 Type C 的，所以我要多一个转接头如果说你不是正2021的话，那你只有2个，对不对？那你就可以用一般的随身碟也可以，这哨兵模式来用，还是说直接再弄？那另外还有一个是说，我也看过有人接 USB Hub， 然后就可以切哨兵模式、接随身碟之类的，大家自己去选择。像我现在就是把自己下载的音乐音效档都把它放在里面。要记得就是说，音箱这边呢，它必须要放在一个叫 Boom Bus 的目录里面。如果说你没放在 Boom Bus 的目录的话，这个找不到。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说 ，Boom Bus 这个目录你在新增的时候呢，它的第一个 B 必须要大写，后面都是小写，就是大小写一定要一样。那第3个呢，就是召唤的音效呢，它的档名不能有间隔，必须连在一起。接下来我们就直接来做一个简单测试，比如说以喇叭来讲。这个的话就是说，你按了喇叭之后，接下来接这个音效。台湾区是这样子，在美国的话，它就没有按喇叭的声音，就直接是这个音效了。那这边就可以让你自己选，它音效很多。那但是我们等一下要做的是召唤，那大家可以看到这2个，就是我放在 USB 随身碟里面的音效，我现在放在 Boom Bus 目录里面去。我先给大家试看这个。这个霹雳车的，所以我按了喇叭之后呢，就出霹雳车。但是我今天要玩的是召唤，那一样我这个选择是霹雳车的音效。好，那我现在设定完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去车子外面试一下。那接下来我们来试试看它的召唤功能。那大家一定要好奇说 ，Model X 跟 Model 3它的智慧召唤有没有变得更聪明？并没有。它这个功能从开发完到现在就没有什么在进化了。那我也蛮好奇说，美版的那个 FSD Beta 有没有比较聪明？但是目前的是没有。那我现在点智能召唤，然后接下来就让它前往目标。有听到？这就有霹雳车的声音，有没有很酷？那我也可以直接用这种方式，让它在倒车的时候做。很好玩它就这么无聊的功能而已。好，那接下来再为大家简单讲一下如何用 MP3 在车上里面听。好，刚刚讲到说随身碟除了可以放喇叭跟召唤的音效以外，它也可以拿来丢一般的音乐使用。大家可以看到说，音乐这边你只要点开的时候，它就有几个选项，有广播电话、Spotify、Tune In 那最旁边这里，就有一个 USB，这个就是我们的随身碟。你插进去之后它会稍微读一下，那它就会侦测到
我们里面的目录，那选择资料夹之后，那就选择想听的歌曲，这样就播了。那 LR 的音效是比 SR 好一点，因为 SR 它有几颗喇叭是没有接线的，目前外面好像有在帮人家接线，但是我不知道会不会破保，大概是这样子。好，以上呢就是今天为大家分享简单的一个内容相信如果说你是一个特斯拉刚入手的车主，或者说你打算要入手，然后不知道这个功能怎么用的话，这篇应该会稍微对大家有点帮助。如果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拜拜。